富士山海拔3776米，是日本最高峰。多數人要爬富士山會搭車到海拔2300的吉田五合目開始爬，花上2天1夜去攻頂富士山之後下山。但今天我跟神隊友要完全依靠雙腳，1天之內從海拔0的海邊一步步攀升到海拔3776米的富士山頂峰。從金剛縣的田子浦海邊出發，一路穿過市區丘陵，然後進入到森林，走進古時候通往富士山的春山古道，接着到達富士宮五合目登山口，沿着富士宮路線爬上去到富士山，最後沿着火山口走到最高點3776米的劍峰，然後從吉田路線下山，總里程接近50公里，總爬升有3900多米。紅色這段就是一般人爬的吉田路線，這樣應該可以看出難度的差異。這是一條官方認證的挑戰路線，也就是傳說中的零富士。零富士是一条由静岡縣富士市官方推廣的挑戰路線，強調從海拔0的海邊出發登頂富士山，也就是 C2 Summit 的一個挑戰。官方建議天數是3到4天，那我們只花1天的時間單攻，一般人千萬不要學啊。這個路線的起點是在靜岡縣的富士市，因為我們是要單攻，我抓的時間大概是14到15個小時左右下山，往回推的話大概是抓凌晨1點左右要出發，所以我們前一天先到富士市走走晃晃住一晚。從東京搭新幹線過去，大概1個半小時左右就到了，直接搭到新富士這一站，交通還算蠻方便的。這邊跟大家推薦一間叫烏納瑪莎的鰻魚飯餐廳，便宜又好吃。之前來玩無意間吃到，覺得很棒，這次又特地跑來吃。吃完之後，我們先去海邊的起點拿官方的號碼布，因為我們是凌晨的時候出發，所以打算趁白天的時候先到起點那邊拍一下，不然晚上黑漆漆的，什麼都看不到。零富士的挑戰活動在官網上有登錄機制，如果你有提前在官網提出申請，沿路打卡完成任務，結束之後可以得到官方頒發的完登證書和紀念徽章。不過過程比較複雜，我們就沒有特別去申請了。海邊的起點有2個指定的地點，一個是富士總，另外一個是我們出發的田子浦港區公園。富士山在那邊呢，現在看不到啊，被雲遮住了。富士山在這裡，明天就要從海邊然後跑過去這裡，超級遠。好，我們現在已經到田子浦港區公園，然後現在就是要去找那個挑戰路線的號碼布。你要把它別在那個包包後面，對吧？好，是那個嗎？那邊有個藍色的箱子。哦，我到了，這邊就是零富士的起點，3776路線的起點。然後它這裡港邊會有個號碼布，它海邊有放2個這個箱子，另外一個在富士總，就是另外一邊港區的另外一邊。號碼布你可以在這裡拿。對。很多哦，哇，好多哦，就隨便拿2個。連號1562663，耶！大家有在記？這是新的耶，你看哦，7月18號。我們大家好，写了什麼？台灣から2人で挑戦します。对，8月10號要出發哦。YT and Skak。3小白 YouTube 頻道。3小白YouTube 訂閱、按讚、分享，開啟小鈴。OK。沒扎死。好，拿完號碼布，然後它旁邊這邊就有零富士的挑戰路線了。那我們現在在這裡，可以就沿着路線走的這個粉紅色的這條路，然後就一直走，然後走到富士山在這裡。官方建議是走3天2夜或4天3夜啦。那第1天它是到這裡，這個什麼有個溫泉吧。然後第2天到這邊，第3天到富士宮6合目，第4天再登頂，這樣這是4天3夜路線。然後我們是明天1天，我們要從海邊，然後走到富士山3.0，然後再下吉田，如何？有點哈扣啊，有一點點。然後它號碼布這裡就有寫 From C2 Summit， 就是從海邊到山頂，然後它是3776的挑戰路線，就是零富士啊，我們講的零富士路線。好了，號碼布拿到了，接下來就附近閒晃一下。富士山應該在這個方向啦，但現在就是因為上面有雲啊，看不到。不然天氣好的話，這邊港區公園應該是可以看到富士山。拿完號碼布之後，就回飯店休息去了。在回飯店的計程車上，司機跟我們分享了他收集的一整本富士山照片。他說他本身也有在做導覽解說，聽到我們要1天完成零富士的挑戰，也是嚇了一大跳。也祝我們行程順利。這樣，我們就住在新富士車站旁邊的東橫 Inn，位置蠻好的，又很便宜，推推。好，那我現在來講一下這次單攻零富士帶的所有裝備。
那因為林富士是從富士宮的路線上去，我們是要走吉田路線下山，就會到河口湖的附近。但因為我們後面下山之後還有大概7天，大概1個禮拜的行程，我不可能把所有裝備都背在身上，所以呢，昨天在成田機場，我們就已經把剩下不會用到的東西全部寄到河口湖的民宿，所以我們明天上山下來之後到河口湖我們就可以拿到我們的東西這樣子。那這些就是這1-2天會用到的所有裝備，就在這個地方。好，那這些就是我全部的裝備啊。然後我帶的背包是這一顆，那這顆是所羅門的 S-Lab， 就是 Adventure 20的一個比較大的越野背心啊，越野背包加背心吧，就是它是20公升的。這一次我們還會額外在這邊住1天嘛，就是明天才上山，所以會多帶1套衣服，然後東西可能會比較多，所以我就帶了這個20公升比較大的，不然平常單攻可能就是12公升的一個越野背心就可以了。那這個包也是前陣子才在日本買的啊，就是台灣還買不到這一顆，這個20公升設計還蠻不錯的，這也是第一次背，就是20公升的一個越野背心。再來就是短水壺500ml的2支，這個基本一定要帶啊。保暖外套這個也是一定要帶上山，我覺得是穿不到啦，因為天氣很好，但是就是還是一定要帶。然後額外的1套衣服，因為今天住這邊嘛會換到。然後再來就是這個剛剛拿到的號碼布，在那個海濱公園那邊拿到的號碼布。然後再來是這個墨鏡，這個是 RQ 的墨鏡，是折疊的啦，很輕很好戴，非常舒服，讚。然後再來是護照，跟帶一個這個小包，隨身的小包，比如說在外面逛街什麼的時候會用到。然後裡面裝一些文件啊、錢啊、錢包啊什麼都放在裡面。好，然後再來是雨衣褲，這個是 Montbell 的 First Light 140克的一件超輕的雨衣，然後迪卡侬的雨褲啊，不管天氣怎麼樣啦，雨衣褲一定要帶。然後再來就是頭燈啊，這個是 Nikon 的 UT27，一個輕量化頭燈，然後可以換電池，續航力還不錯。然後跟運動相機，就是我拍片會用到的東西。然後跟一個這個是我的電池包啊，這是 Montbell 的一個小收納包啦。然後裡面就有裝行動電源啊、備用電池啊，然後充電線啊，然後還有一個這個小豆腐頭，重量蠻輕的，然後很小一顆，它是40瓦，這麼小一顆，還有40瓦，然後重量很輕，這個不錯。再來就是補給品啊，因為時間可能會很長嘛，所以我帶一些果膠啊。那這個是碳水炸彈的，然後這是反正就有的沒的啦。那這個是我吃最多的，就是碳水炸彈，好吃，推推。那除了果膠啊，就我還特地從台灣帶了這個補體素的優蛋白 EX 過來。補體素這個40年的老品牌，大家應該都不太陌生啊。那這款優蛋白 EX 是他們針對青壯年以上忙碌的上班族，或是運動健身完之後補充營養的新產品。那大家都知道，運動完之後補充蛋白質，像我之前跑完步或是爬完山，都會習慣去便利商店買蛋白飲或是豆漿來喝，不然就是要泡蛋白粉。那現在家裡就囤一堆優蛋白 EX， 運動完直接喝1瓶，它一小瓶就有20克的蛋白質，然後還有5200毫克的 BCAA， 有2倍的維生素 D， 喝1瓶一次就可以補很多東西，我覺得蠻方便的。它喝起來味道其實有點像燕麥，但它沒有燕麥那種顆粒感，味道應該蠻容易接受的，完全不會有那種奇怪的化學營養品味道。加一點冰塊，冰冰的喝會更好喝。優蛋白 EX 呢，還添加了意大利摩洛血橙，可以幫助新陳代謝，真的蠻適合運動的人喝。其實不止運動可以喝啦，一般上班族要補充能量和蛋白質也很適合，增強活力和體力。小小一瓶非常好帶。那我們這次走林富士只帶越野包啦，一個人帶個2瓶也沒有問題。現在到描述欄下面的官網購買優蛋白 EX， 輸入我的折扣碼 SCAR100，一箱可以再折100元。那搭配會員註冊，最高可以折200哦。好了，那這些全部就是這次單攻林富士帶的所有裝備了。哦，還有鞋子，鞋子是就這個Ultra 的 Olympus 275，介紹很多次了，好鞋子，讚讚推。好，全部裝備就在這邊啦，然後再來就休息，等明天凌晨出發啦。現在時間12點半，剛剛在打雷，應該有錄到，下雨還打雷，現在要出發我們現在從東橫印車站這邊出發，然後要去到海邊，回到我們領號碼布的地方，就是7點，我們要從海邊走上富士山。剛剛居然在打雷，是怎樣？有一點刺激。回到這個港邊公園，7點。我們到海邊了，黑漆漆的看不到，這裡就是海邊了。總之呢，就是要從海邊這邊海拔0，雖然現在看不到，我們要爬到富士山這個方向，現在也看不到。準備出發，然後這邊可以看個夜景。路上呢，就會有這個牌子，跟着這個走。C2 Summit Go Go。所以我們從7點，然後到前面會先走大概12公里左右的馬路，到一間 Seven， 那應該是最後的補給點，12公里，然後爬升大概只有200多，所以都算平路這樣。印象中 Seven 過後好像就沒有補給點，所以後面的都是會進到山區裡面，一直到五合目。
這裡是山上往這個方向，超大的這個路上会有小的啦，然後這個特別大，這超大。繼續加油，行きましょう。現在海拔才7.3，我們要爬到3776，還有3700要爬。3700，基本上現在都還沒有爬，都是平路。從海邊出發，大概要先踢20幾公里的柏油路。那前面10幾公里都會在市區啦，10幾公里之後才會進入到山上，然後大概20幾公里之後才會進入到樹林裡面，真正進入到山徑。現在已經走了6.7公里，快7公里，然後大概50幾分鐘，快1個小時。等一下應該在4、5公里左右，大概5公里吧，會到一個 Seven 最後的補給點。這邊坡度開始稍微變陡，就不跑了，就用走的，快走。OK， 現在走了1個半小時，快11公里。這邊是路上最後一間便利商店。其實剛剛沿路都有一些便利商店啊，那這一間 Seven 應該是最後一間，在這裡休息一下，補給。個水休息一下，這樣。那建議在這邊先把你要吃的、喝的都先買齊，因為後面路上雖然會有一些零星的自動販賣機，但這邊 7-Eleven 東西比較齊全，還是在這裡先買好比較好。休息了一下，繼續出發。這邊路上會有販賣機啊，但因為不確定後面還有沒有，所以剛剛在 7-Eleven 那裡就有先買了一些水，把水補滿，然後我們各自多帶了1瓶水在身上，大概有1.5到2公升的水，就不確定後面會有沒有啦，所以建議在剛剛那間 7-Eleven 就先買好。然後呢，從這邊到五合目大概還有接近20公里，然後爬升大概2000出頭吧。對，要繼續踢。哦，有看到這個路標。開始走到比較沒有路燈的地方了。好黑呀、啊，超級黑。現在走了13公里，在幹嘛？這邊這個亮亮的，應該就是富士山，看起來很近，但其實還很遠，還有10幾公里，快20公里吧，蠻有趣的。這裡看起來好近哦。然後上面亮亮的全部都是山屋，富士山這裡有看到牌子了，牌子他都沒有寫剩多少哎，我覺得他應該要寫一下剩多少。這邊有個 village， 應該是度假村之類的吧，應該再往那邊走會有廁所跟自動販賣機，所以這邊也是一個可以補給的點。然後我們要沿着這個牌子繼續走，天已經有一點亮了，現在才4點出頭哎，大概花3個小時啊，從我們出發到現在3個小時，還可以，進度還行。這個馬路好長，超長，已經走了快20公里了，還在走馬路，真的，還沒有進到山徑，好長，點亮了啊。中繼點，它上面寫啥？海拔950，這裡是一個中繼點，還很遠哦，繼續走了啊。中繼點這樣是走一半的意思啊？是嗎？還沒吧？還早吧？20公里啊！我說以距離來說啦。好大條的路，超級大。繼續踢馬路。真的，這馬路好長，有夠長。3小時46分，然後現在已經走了21K， 爬升1000，然後現在是早上5點出頭，預計應該在3個小時內可以到富士宮五合目的登山口。加油走！從出發到現在過了4個小時，走了23公里，從海邊走到海拔1000，總算是要進入到山徑裡了。官方的路線是馬路直走，然後再右轉靠上去，然後這邊有條山徑，那個Yamap記錄上蠻多人走這一條的，所以我們也是往這裡走。這個春山口登山道，我們要往這邊走。我們走了快4個小時，總算離開柏油路了。這條春山古道是富士山歷史上最古老也最核心的登山與信仰朝聖之路之一。在中世紀到江戶時代，春山古道是朝聖者修行的主要路線。後來隨着吉田和其他路線的出現，這條春山古道就變得相對比較少人走了。那近年來，在當地保存協會和登山客的努力之下，春山古道已經被重新修復，路上也設有指標，讓大家可以體驗從海拔0登頂富士山的經典路線。其中春山古道就是很具歷史韻味的核心路段。這個各種倒木
為什麼？因為我之前看別人記錄，我以為這條路會很原始、很爛，就走起來我覺得還可以，就算是有人在走吧，就是路徑還算平整啊，只是有一些倒木就是了。然後沿路都有布條。下到下面有個谷地，然後再爬上來。綠球球，綠色一顆一顆的。對啊。哎呦，哦，是软的耶，好可愛哦。整片都是。对啊，整片都是。好酷哦。是不是有點像那個南山段有那個球球草原？嘿 ，OK。哎呀，短暫的回到馬路上，從這邊冒出來的，然後，但是接下來是要繼續走這邊，布條在這裡，再往這裡走，春山道繼續走這個。我們剛剛看了一下離線地圖啊，就是從現在這個位置到富士宮五合目，大概還有4.3公里，然後要爬980，但是這路看起來很不像4.3，然後爬980的路，太平了吧？所以呢，後面會有多陡，有點可怕，後面應該超級陡。27.5K， 爬升1600，走了大概5個半小時，應該在1個半吧，可以到五合目。哇，這個春山道有夠長的，看到一個牌子，這應該都不是我們要走的路，我們應該是要繼續走。這邊開始變陡了，剛講完。沒事，全部倒木，那邊還在冒煙呢，那邊。哦，看到了富士山，在這裡山頂，其實看得到上面的山屋，很遠。對，白白那個是山屋。30公里，走大概6個半小時吧。然後現在已經爬了2100，應該在半個小時吧，可以到五合目。然後這段這個春山道，我覺得它就是坡度都還算蠻平均的啦，就這樣子算緩上嗎？也沒有特別緩，反正它坡度還蠻平均的，就是一路這樣上，不會有說哪裡突然特別陡這樣。哎，こんにちは。爬了6個半小時，終於遇到人。他們看起來背很重，會走這裡可能都是走林富士吧。奇怪的人在拍奇怪的姑姑。這個也長得太可愛了吧？為什麼？它看起來像蛋殼哎。對啊。然後這個是掉下來，這不知道，這應該是另外一株。然後這個好像番茄哦。姑姑。奇怪的菇。看到牌子了，五合目。五合目就是正常人的登山口，然後我們從海邊走上來，哇哦！快要到五合目的时候，我們看到了一只野生的梅花鹿。啊，梅花鹿，好大只哦！到了，看到停車場了，哇哦！我現在已經爬2400了，我們就是從下面來的，下面海邊某個地方。海邊？對啊，就從下面爬上來，真的好遠。我們现在花剛好7個小時，然後從海邊走到富士宮五合目，在前面那邊。好，等一下應該就要報到。對。這邊要報到了，來 QR code。啊 ，OK， ありがとう。是這裡嗎？哦。ではお並びください。報到完 QR code 掃完，然後就會給你一個這個環，然後就套在手上或是別在包包上都可以。然後他進去會檢查。
然後我們有拿到2個徽章，我之前没有登山紀念，之前沒有徽章，就是我從那個玉電場跟從吉田都沒有這個徽章，不知道是這裡才有還是今年不知道，總之就是現在有這個徽章，就小紀念品啊，小紀念品，沒有到很可愛就是了，可以啊，還嫌送你還嫌。剛剛這邊會檢查啦，就是還有工作人員會檢查，然後檢查就是這個環，就剛剛別的那個環，然後就從這邊就開始起燈啦。富士宮的路線，富士山表口五合目，這邊是富士宮的五合目，然後這裡海拔2400，哇 ，Go！ 跟着接下來呢就是一路陡上，陡上1400，接下來就是簡單明了路，就是一路陡上去，目標在這裡。下一站就是6合目的寶永山莊，因為5合目沒東西啊，有沒有想在5合目休息？但那裡沒有商店，所以等一下在寶永山莊6合目大休。我身上带的果膠已經吃完了，所以等一下到6合目就要開始氪金了。我要當日幣戰士，開始一路吃上去，吃上富士山。C2 Summit， 我們在這裡7個多小時前在這裡，那一路滑上來。富士山這邊有個好處，就是山屋很多，尤其是富士宮跟吉田路線，走累了就可以停下來休息。裡面會有賣餐點、飲料，還有一些紀念品。只要錢準備的夠多，就不怕餓肚子。不過上面都只收現金，所以自己要準備好零錢。喝快樂水，還有富士登山水。6合目出發，這邊再來就是熟悉的路了，就很單純啦，就是一路上。這一根是金剛杖，在山屋都可以買到，有不同長度可以選，讓你在每一個合目的山屋蓋上燒印紀念用的。那燒印一次的費用是300塊錢這樣。7合目這裡快到了，我們在這裡吃東西，肚子餓了。等一下不管什麼熱食都給我來一份。7合目玉來光山莊，休息。吃的東西其實很多還有花生，還有毛豆什麼，對，毛豆可以讓你配酒。這邊有英文菜單，咖喱飯1400，牛丼1400，烏冬1100，拉麵1100，吃的東西很多。到新7合目這邊大概是早上9點半左右，我們其實也沒有時間壓力，反正最後到吉田5合目一定能搭到下山的公車。這時候已經走了8個小時了，就坐下來點了烏龍麵和拉麵。當你走了這麼久，能坐下來吃個熱熱的食物，再普通的烏龍麵會變得超級好吃。現在這裡是新7合目，還要再往上走一點才會到原主7合目，就是原本的7合目，還是往上走。我們就一路之字形爬上去，快到原主7合目，在這裡已經看到山屋了，加油！到原主7合目。海拔3010這邊，哦，7合目令和8年登山也是蠻可愛的，耶！加油，快到8合目了，慢慢走，不急，加油！看到8合目了，再200公尺到8合目，這裡。3250，ありがとう。還有太陽，不錯，休息一下。池田館海拔3250，8合目。
爬富士山其實沒什麼訣竅，就是一路努力往上爬就對了。那大家可能會好奇這些山屋的物資是怎麼運上來的？那它這邊是有這種履帶車啦，就是用履帶車把物資運上來。九合目萬年雪山莊，3460在哪？好嘞，在200多，加油！贩賣機，來看一下物價，跟下面六合目差不多，都是500塊。這邊山上的物價就是這樣子。我想吃點東西，有點餓，可以休息。然後你順便去那個燒印。好。哎呦，好来，提款機呢？啊，提款機。对。どうぞ。1日で来たんですか？それは。1時頃に。ああ、出て出発し早ました。いっす。もうだってもう頂上まで今日行けちゃうっすもんね、それ。はい。すごい。めちゃめちゃすごいっす、それは。めちゃめちゃ辛いです。おお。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ありがとう。这个是，它是2顆。2顆。可愛い。吃東西，吃東西。在山屋除了燒印和吃東西，裡面也會有很多紀念品可以買。在休息的時候也可以順便逛一下。這間賣的東西也超多。因為我肚子又有點餓了，所以又點了一碗關東煮來吃。這樣子800塊日幣，嚴格來說蠻貴的，但是在山上我完全不在意價格，有熱食吃就很滿足了。我們從海邊這裡出發，然後現在已經快到了，到這裡啊，快到了，就剩一點點，剩不到1K 就到了。還要爬350，300，再300。可是要到尖峰要350，你不要騙我。快到了，剩不到1K，然後爬300，已經看得到山頂了，在哪裡？那邊，好遠。這裡，不會看得到就走得到，加油！我現在是消極體力，消極狀態，消極的人，消極神隊友。走到這裡可以看得出來，神隊友已經很累了，畢竟沒有這樣1天之內爬升快要4000的經驗過。不過我們不趕時間，就慢慢的往上推。其實很慶幸身邊有一個這麼強的神隊友，換做一般人被抓來走這種行程，早就原地分手。在這裡，這個就是到頂了，看到鳥居嗎？看到了，就在那邊。到了，拍個照，1、2、3，在，到了，耶，辛苦了，上面就是了，加油，最後10公尺，到了，登頂了，耶，辛苦了。我覺得這可能是你走過最累的嗎？對啊，我走過最累的行程。比導風累嗎？沒有，導風比較累。現在走了大概37公里，然後花11小時29分，11個半小時，從海拔0爬到3700多。先去裡面休息吧。走了11個半小時，其實很想要趕快坐下來休息，不過一看到滿滿的紀念品，忍不住又逛了起來。戰利品。好，我們先去後面吃東西，肚子餓了。後來我們在這裡點了牛丼、漢堡排咖喱和炸雞，我們一致覺得炸雞比較好吃，只可惜皮軟了一點。吃完出來，在這邊遇到一群跟我們一樣單攻0富士的日本人，他們是前一天傍晚就出發，跟我們差不多時間登頂，所以不是只有我們這麼瘋的。然後這裡是全日本最高的郵局——富士山郵便局。在錄影。我們現在要往劍峰，在那邊，這裡最高點就是3776，富士山真正最高的地方在這裡。然後這裡就是火山口，景還不錯吧？上面還不錯，想象中好。劍峰這邊才是富士山真正的最高點，但排隊拍照的人潮非常多，都中午了，居然還要排上20分鐘才到我們。這邊就快速的隨便拍幾張，因為後面排隊的人實在太多了。接下來就是繞着火山口往吉田的方向去，
山頂氣溫大概只有個位數，其實我覺得溫度還好，但是這邊風超級大，體感會非常冷。我剛剛在劍峰排隊拍照的時候就已經把羽絨外套給穿上了，所以富士山這邊保暖外套一定要帶，也別忘了喝一瓶優蛋白 EX 補充一下體力。這邊就回來吉田口的山頂，也就是多數人爬富士山會上來的地方。我們要從這邊下山，然後我們要在金剛杖上面蓋上這一趟行程的最後一個章。它不一樣，是哦，是用敲的。哦，不一樣。哇！ありがとう。对，這就是那個啊，就是九須之神社啊，就大家拍照就這個地方。哦，对，完成了，準備下山。哇，我們就從那邊這麼高的地方之字形支下來，哇，超無聊，超無聊，無聊死了，無聊死了，好氣，好气哦，氣死了。对，我们已经走了45公里了，跟你說，走完了，五合目出口 ，yes， 可以停表了，停表了15小時23分，距離47.35，爬升3930，47公里多，然後爬3900，快4000，對，可以啦，是不是有點過分？走完啦。你到底是要找誰可以陪你走這種行程？神隊友，好累哦。好，發表一下富士山感想。哦，不會再來了。沒有，山頂的風景還可以啦，但是路上很無聊。風景上，如果你去走日本的其他山，更漂亮，非常多，而且輕鬆很多，而且人可能也沒那麼多。你對富士山評價好差。不會，你如果就是你知道把日本的第一高峰當成資源的話，可以來一次沒關係啊。沒錯，我在講，而且因為資源又很多。沒錯，畢竟它是日本第一高峰，然後山屋很多。沒有，也沒有。而且我們這個可是爬那個靈富士。對呀，C2 Summit。可以，但是不會再來。就這樣，我們順利回到了吉田的五合目，也就是最多人爬富士山的出入口，在這邊休息吃東西，然後就搭公車下去河口湖住溫泉旅館啊。整體來說也算是一個會讓人印象深刻的行程。這樣的行程我自己走可能會覺得有點無聊，剛好神隊友沒有來過富士山，就被我抓來一起走了。我們邊走邊逛，總共花了15個半小時完成了這個 C2 Summit 的零富士挑戰。這已經是我連續3年來爬富士山，第1年從台北1天來回富士山，第2年在2天內把富士山所有4條路線走完，登頂了4次富士山，第3年直接從海邊走上富士山。我想應該暫時可以從富士山畢業了。好啦，以上就是這支影片的全部內容。你們還想看我們走什麼行程呢？歡迎留言分享。我是小白，我們下次見，拜。哦，不會再來了。